台北市文山区上个月11号，有一名道路施工工人与义交，疑似是因为交管问题起了争执，工人动手推倒了义交，害他倒地之后撞到了后脑，送医半小时之后就陷入了昏迷。家属难过的说，希望能够找到更多相关的影像佐证，提出重伤害告诉。新隆路上管制交通的义交跟现场施工的工人发生肢体冲突，警方到场先隔开双方。没有了，刚刚不客气，他们都是旁观者的。对 啊，他们有在场，我们要登记一下。周姓工人承认动手，被推倒的黄姓义交昏昏沉沉，一开始还说没事。给我加不？没吗？你这把辛苦进加不？上个月11号下午3点多，台北市新隆路一段发生了纠纷，附近店家目击冲突，双手这样哭着把他推倒。这原警觉得不对劲，马上叫救护车，但黄姓义交送到医院，医师诊断右后脑撞伤有脑出血迹象，不到半个小时就陷入昏迷。到了那边以后，他人还是清醒的，那大概过了大概半个小时以后就昏迷。全案依重伤害和妨碍公务罪嫌移送侦办。调查发现，当天疑似是施工工人要转换工作地点，请协助交管的义交先前往，但黄姓义交拒绝，强调现场任务要先结束，与对方发生争执被推倒。黄姓义交平常开计程车为生，是家中重要经济支柱，家里面还有国二跟小三两名稚子。事件发生之后，家属非常难过，也在网络上发出声明，说医师认为义交醒来的几率很低，寻求目击画面，打算追究到底。记者刘思、张世奎台北报道。